我老婆车的后窗玻璃遇到了一个很奇怪的问题，现在只能往下降，没有办法往回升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 Candy， 今天我就来维修一下我老婆这个车窗玻璃，带大家从头到尾看一遍我是怎么去找出问题，如何最便宜的订到配件，最终怎么再把它彻底修复。那么好了，话不多说，下面就让我们开始吧。那先说说这边的背景情况，我老婆有一天开车出去的时候，她从前面驾驶座打开后窗想透气的时候，按下车窗按键，然后听到梆很响的一声，之后窗户就动不了了。然后她开回来让我检查了一下，我发现呢，窗户现在还可以往下降，但是没有办法往回升。往回升的时候，按着按键可以听到里面有电机运作的声音，但是玻璃回不去。那像这种情况呢，一般汽车没有什么太大的问题，至少线路上包括门里面的电机应该都是好的，损坏的东西应该只是机械上的，也就是电机和玻璃之间的连接部件有可能有些脱落或者断了。那了解以上的背景以后，我们就可以针对性的去找问题了。我就知道问题一定是出在这个门里面，我就需要把门给拆开做进一步的检查。而且从常识上来讲，现代车的电动玻璃里面的机械结构相对都是有一点复杂的，所以说出问题的概率也是非常高的。这和什么车的品牌没有关系，很多不同的车型上控制玻璃升降的机械结构都有常见的损坏案例。这个机械结构呢叫做 window regulator， 这也是我老婆把车开回来当天我直觉上可能需要更换的零件。那了解这些背景情况以及知道大概的问题以后，我就可以准备开始拆内饰板了，以便于精确找出我们的问题。不管什么品牌的汽车，内饰板拆起来都大同小异的。我之前有好几期视频拆过不同车的内饰板，所以呢我就讲简单一些。一般来说呢，汽车内饰板主要都是靠卡扣固定上的，但是呢我们关门的时候需要拉这个拉手，所以拉手附近肯定会有螺丝。另外就是门锁附近会有一个螺丝，这不管什么车型都是完全一样的。当然了，有些门板比较大的车型周围还会有几个辅助螺丝，这些都是一找就找到的。那我这边呢就会从很明显的这边有个盖子开始，这下面肯定有个螺丝，我先给它弄开来。这里面可以看到是个十字的螺丝，我就直接用电动螺丝刀给它拧掉了。然后呢，你拉手的附近是肯定有螺丝的，因为你每次关门的时候都要用很大的力在门上。不过我这里呢看不见任何螺丝，那就说明上面这个金属的装饰板是肯定要撬开来的。那我一样先努力撬一下试试看。这样的话，我们就可以看到上下各有一颗螺丝。那我老婆这辆车呢用的是 T20 的梅花螺丝，我同样都用螺丝刀给它松了。之后呢，我周围摸了一圈，没有其他螺丝了，那剩下的肯定都是卡扣固定了。现在内饰板就可以直接拿下来了。不过呢，我这里还要多做一步，就是由于是电动车窗，我这边有个开关，我先把开关给拆下来，因为后面有电线，我先想办法要把电线给拔下来。那同样，这种配件撬一下一般就出来了。我把后面的电线插头拔掉，这样子的话，我就可以很放心的把内饰板给拆下来了。我把内饰板周围一圈的卡扣都用力扒开。然后呢，脚上这边这个门的插销不要忘记给它像这样退出来。另外呢，就是门锁的这个拉环，后面肯定有个钢丝，这个东西我们也要松开。一般也没什么难度，都是卡扣固定的，给它扒一下，它就下来了。这样内饰板就可以拿走了。那内饰板摘除以后呢，我们就会遇到这一层薄膜。那这层膜呢，是用来防止室外的雨水和灰尘进到车厢里面的，因为玻璃所在的位置是会有雨水和灰尘落进去的，落到门板里面，你不希望这些灰尘跟雨水进到车厢里面，所以有这层东西。那这个东西呢，我们也要拆除，才能看到后面玻璃的结构。它用的呢是这种像橡皮泥一样的东西粘在上面的，我们小心的给它扒开来，尽量不要给它扯破，因为一会儿还要装回去。这个东西如果扯破的话呢，以后车厢里就很容易进灰尘，所以扯的时候尽量小心一些。扯下来以后呢，也放在一边，一会儿还要装的。好了，到了这一步以后呢，就可以非常清楚的看到我们的车窗玻璃了。现在我就可以来精确的找问题了。大家可以仔细看这个部分，现在玻璃是完全松的，说明玻璃和电机之间就没有一个很好的连接，中间哪里肯定是有地方断了。那我这里把这个插座再插上，这样的话我可以再操作一下玻璃，再测试一下。如果我把玻璃往下降的话，可以看到这边有个钢丝松了，我们找到钢丝另一头就可以很明显看到这个钢丝是断的。如果再给它往回伸的话，可以看到钢丝会不会往回扯，这边越来越短了，但是玻璃不会动了，那就说明这个钢丝应该是提着玻璃往上升的，而这一头现在断下来了，所以我玻璃升不上去，只能往下降，而现在降到底了以后就完全没有办法回起来了。
那这个破损的部分就是这个车门的 Window Regulator， 也就是和我之前预估的没错，我们需要更换的就是 Window Regulator。电机本身没有坏，还是可以转的，我可以不用重新买，只需要买整个导轨的部分就可以了。那要换这个东西，很显然我需要把玻璃先升上去。现在电机已经没法用了，我只能手动的把它升上去，也就是用手把玻璃给抬起来，像这样可以看到有点可以活动的空间。我先要把这个东西给收回去一点，能收多少就收多少，先收到这儿。这个位置也就是玻璃应该已经升到这个位置了，但是由于它现在断了嘛，所以它不会动。那我手就可以伸到里面，把玻璃给抬起来。这里抬起来一点以后呢，我上面手就可以抓住玻璃了，就可以往上抽了。不过在往上抽之前呢，我这个开关还要再往上升一点。我需要一点点的，一个手拨着开关，另一个手手动的把玻璃往上面一点点抬。那现在抬起来一点以后呢，我就需要把玻璃和下面这个底座给拆开。现在玻璃是夹在这个底座上的，也就是说我把这两个东西分开，玻璃就可以和整个导轨给分开了。假如仔细看这个洞里的话，可以看到整块玻璃上这边有个洞，洞里面呢这个绿色的配件就从里面穿过来勾住了玻璃。所以说呢，我要找个东西把这个绿色的钩子给它捅出去。那这样的话呢，玻璃和这个绿色的配件就可以分开了，现在玻璃就可以随便往上推了。为了不影响下面继续拆呢，我们像这样把玻璃一直挪到最上面，顶足，让下面有足够的空间。不过现在我松手的话，玻璃就会自由落体掉下去，因为现在玻璃没有和导轨固定在一起，它完全是可以自由滑动的。如果让它自己掉下去的话，很可能会砸碎玻璃。这里呢，我可以剪一些胶带，把玻璃给贴住，让它挂在上面门框上，这样的话就不影响我在下面干活了，相对也就很安全了。那回到下面，现在就可以把整个窗的导轨拆出来了。先把电线插头拔掉，然后把固定导轨的3颗螺帽拆除，这样整个东西就可以拆出来了。这个车的设计还不算太糟糕，整体还是挺容易拆的。如果对比之前我老婆那台旧的丰田门锁就非常难拆了。现在可以看到这个固定玻璃的绿色配件可以在导轨上自由滑动，上面这半钢丝应该也是绕回来连在这个绿色的东西上的，现在很明显已经断了，所以车窗现在上不去了。那我就100%确认了损坏的问题，确认了损坏的零件。我看了一下，这个零件是2006年产的，说明这个车的这个零件从出厂后还没有坏过，还没有换过。那现在我把这个零件换掉，就可以解决今天的问题了。确认我们损坏的配件以后，接着我就可以来讲讲订配件的事。现在我可以知道的是，我的电机部分是没有问题的，坏的是连接钢丝的这个部分，这一头断了，所以说这个东西松掉了。那订的时候呢，我就可以只订这个导轨的部分，不需要订这个电机的部分，所以我可以把没有损坏的电机部分先拆下来放在一边。这里还可以看到的就是我这里的钢丝已经绞在齿轮里面，绞了一塌糊涂了。这就是为什么我这钢丝感觉很短，感觉根本不够长绕回这个塑料的配件上，就是因为都绞在里面卡死了。这个配件怎么会坏得这么严重呢？我就感觉是它的选材的问题。可以看到像这种滑槽它都用了尼龙的材质，应该是非常结实的，它弹性很好，不会断的。但是呢，它固定玻璃的这个部分却用了这种比较脆的塑料，我用手都感觉可以快掰断了。这就是为什么时间长了这头的钢丝这边就断下来了，就是因为这个塑料配件断开了。所以我感觉出现这个问题也属于一个比较低级的设计失误了。你只要这个配件用这种尼龙的，就不可能出现这样的问题，它非要用这种非常脆的塑料，导致现在我断了。那你在找配件的时候呢，你当然可以直接打个电话给原厂，问一下这个配件是什么价格，原厂都是可以单独订配件的。我问下来，原厂这个配件非常贵啊，这个要好几百澳元，而且再加上原厂这个配件用这个材料一点都不好，我就没有太想买原厂的，宁可买副厂的，可能质量会更好。像这种比较主要的汽车配件呢，你在网上搜一下，一般都是可以找到副厂改进后的版本的。举个例子，像我这边，我就可以直接去搜索我的车型宝马 E87 左后窗的 regulator， 在搜索引擎中打入这样的字，你就可以很轻松的找到你想要的配件。我就随便找了一家离我家最近的，虽然不是最便宜的那家，但是我可以最快的收到。另外，如果你再想狗一点的话，甚至有单卖这些散件的零件的，你也可以把这个拆下来自己去更换。我是没有这个功夫了，所以我就直接买了现成的整套的 Window Regulator 给它换上。我把我买的配件拿出来给大家对比一下，那很显然它把易碎的配件全部改成尼龙的材质了，这个弹性就非常好，以后就没有这么容易断。原厂的这个都坚持了17年，我估计这个可以坚持个20年都没有问题。20年后我都退休了，可以拿老年卡了，这都应该不会坏。而且我这个车不可能再开20年了，所以这次修完应该可以说就是一劳永逸了。那其他的部分和原厂都是比较类似的，没有什么太大的区别，应该都是倒模直接做的。
我只需要把电机给装过来，再把整个配件给装回车上，这边应该就可以修好了。那我这里先把它固定的这个扎带给剪掉，我把电机上的齿轮对准给它摁上去，然后分别收紧3颗螺丝，这样电机就装回去了，整个配件就可以准备装回车上了。那任何汽车配件在往回装之前呢，我们最好都给它测试一下，以免装完了才发现不好用。我先把插座给插上，然后呢去拨动这个开关，确保它上下移动都没有问题，我就知道装回去应该不会有问题。这样的话我就可以往回装了。那么上面螺丝上几个保护套我给它摘除，按照老样子给它放回去。3个螺丝的孔位都给它对上，把3个螺帽给它挂回去，但先不要彻底收紧。现在我先把电先插回去，把导轨升上来一点，这样我可以把上面胶带先撕了，把玻璃先给它滑下来一点，然后我先把玻璃给想办法装回去。我把玻璃先尽量卡到位，然后用电机把玻璃升上去，升到头了以后，它再一用力，自然就卡进去了。然后玻璃上下移动，就会跟着导轨一起动了。我会轻轻的上下都挪动一下，确保2头都可以运作顺畅，没有东西会卡住。这样子确定没问题的话，我就可以把这3颗螺帽给收紧了。那这样呢，其实我的窗户就算修完了。接着呢，就需要把所有东西都装回去，我这就大功告成了。首先呢，就是防尘的这个塑料膜，给它尽量的贴回原来的位置，确保密封尽量做好，以后车里才不会进灰尘。然后我把开窗开关也稍微拔下来一下，这样就可以来装我的内饰板了。那同样，这个门锁的钢丝我先给它插回去，给它按进去卡到位就行了。再确保一下这个东西工作都正常。然后这个门锁的插销要插回内饰板上这个洞里，然后整个内饰板就可以重新装回去了。记得一定要对准位置再用力卡，像这样差不多了，我就可以先砸了，从上到下。摸一圈，确保没有缝，就知道全部卡扣都卡上了。窗户的这个开关也给它插回去，重新卡到位。门把手上的2颗螺丝也重新给它拧回去，最后就是车门插销边上的1颗小螺丝也给它拧回去，盖上装饰盖，再把门把手的装饰盖也盖回去，把所有卡扣都摁到底卡到位，这里我们就完成了。现在整个窗能打得开也关得上，今天的问题就解决了。那我再到驾驶座边上测试一下这个总开关，我按下开窗，那很显然它有自动降下来的功能了，一键就到底了。我再给它升起来，它有一键给升起来了，那说明我这个窗就没有问题了。防夹手功能应该也是正常工作的，仪表盘上也没有什么报错的灯什么的，就说明没有问题。那有时候你会遇到什么情况呢？就是刚装上的电机，它由于位置不对，它可能需要自己重新复位，你可能需要上下来回多开几遍，它的防夹手功能什么的才能恢复。我这里今天没有遇到这个问题，如果你遇到类似的问题的话，你也不要太担心。你多开关几次，近30年的车电脑都很高级的，它都会自动识别的、自动复位的，都不会有什么太大的问题。那么这就是更换 Window Regulator 的全部流程。那本期视频呢，主要就是带大家看一下，我如果遇到车上这种奇奇怪怪的毛病，我是如何找到毛病、购买配件，再一步步的给它修复的。那好在我找这个店家呢，发货还是挺快的。我昨天晚上订，今天早上就到了，所以我这个车就一晚上没开，然后马上就可以修复了。可能住在大陆的朋友感觉一点都不惊讶，但对澳洲的邮局速度已经是非常快的。而且今天还是周六，一般他们甚至都不上班。以前像订这种配件，经常订了以后要过2周什么才能邮到，所以我才经常去店里面直接订购现货。这次我本来也就不急，没想到他会来这么快，所以我还挺高兴的。从遇到问题到订购配件到解决修完，也就不到1天的时间，这样就不影响我老婆用车，她开出去我也比较放心了。希望今天整个过程给你带来的是一个解决问题的思路，不管你车上是坏了门、坏了其他零件，都是完全一模一样的，按照这个思路去解决就行了。毕竟车上所有的东西要比房屋的东西简单很多很多，只是拧螺丝换配件而已。像车窗坏了换一个这个零件，只要配件到了，自己在家10分钟以内就可以完成了。
比你洗几个碗甚至洗个澡还快。我一直想教会大家的就是解决问题的一个思路。其实任何车上大大小小的问题，都是统一的拧几个螺丝，换相应的配件，再重新装回去就行了，都是非常简单的。所以遇到任何复杂的问题都不要怕，按照我今天的思路一步步去解决就可以了。那好了，如果你觉得本期视频有帮助的话，不要忘记在视频下方帮我点赞支持一下。本期内容就分享到这边，我是 Candy，我们下期再见。